及警师，内心边怀古诗。胡庸医乱用虎狼药第五十二回，俏平儿情眼瞎虚浊，永晴雯病补却金球。第五十三回，宁国府除夕祭宗祠，荣国府元宵开夜宴。第五十四回，史太君破城府旧套，王熙凤笑戏彩斑衣。第五十五回，汝亲女于妾真嫌弃，妻幼主雕无序显心。第五十六回，敏探春心力除宿病，石宝钗小慧全大体。第五十七回，惠子捐情慈氏盲玉，慈姨妈爱与未吃平。第五十八回，杏子因假凤气虚黄，嵌纱窗真情魁痴礼。第五十九回，柳叶主编称因扎燕，降云轩礼照江飞浮。第六十回，茉莉粉剃去蔷薇消，玫瑰露引来茯苓霜。第六十一回，投鼠忌器宝玉瞒赃，判冤绝玉瓶而行权。第六十二回，憨香云醉年少药因，呆香林情解石柳裙。第六十三回，寿怡红裙方开夜宴，死金丹独宴李清丧。第六十四回，幽淑女悲啼舞美吟，浪荡子情以九龙配。第六十五回，贾二舍偷取尤二姨，尤三姐私嫁柳二郎。第六十六回，秦小妹耻秦归的府，冷二郎一冷入空门。第六十七回，见土仪平清思故里，文秘侍奉解训家童。第六十八回，苦由娘转入大观园，酸凤姐大闹宁国府。第六十九回，弄小巧用借剑杀人，绝大限吞身金自是。第七十回，林黛玉重建桃花社，史湘云偶填柳絮词。第七十一回，嫌弃人有心生嫌弃，鸳鸯女无意遇鸳鸯。第七十二回，王熙凤恃强修说柄，来望父已是霸成亲。第七十三回，吃丫头误食绣春囊，诺小姐不问泪金凤。第七十四回，祸奸缠抄检大观园，使孤介杜绝宁国府。第七十五回，开夜宴一照发悲音，赏中秋新词的佳衬。第七十六回，突壁堂品笛感凄清，凹金管连诗悲寂寞。第七十七回，俏丫鬟抱屈腰风流，美幽灵展情归水月。第七十八回，老学士闲争鬼话词，痴公子杜撰芙蓉泪。第七十九回，薛文龙悔娶河东狮，贾迎春误嫁中山狼。第八十回，美香凝屈受贪夫报，王道士湖州杜富芳。第八十一回，战望相似美钓鱿鱼，凤言辞两番入家塾。第八十二回，老学究讲意景玩心，病潇湘痴魂惊噩梦。第八九十一回，纵迎新宝蟾宫首。十四回，宴海棠贾母。十六回，瞒消息凤解脱村玉，是旧汉情必感痴狼。第一一四回，王熙凤力换返金陵，